色表情，没错，唱这歌的正是赵丽颖本人了。最近有网友翻出颖宝多年前上节目的片段，昔日的颖宝坦言自己小时候表演欲旺盛，非常爱唱歌，而爸爸也会把自己唱的歌录下来留作纪念。萌萌大小奶音可以说是非常可爱了。我自走在街外的小路上，我把高跟带给外婆唱细胞旺盛，难怪如今的颖宝能大红大紫啦。